在演奏这一首曲子的时候，感觉像被莫扎特一直拉拉拉拉拉拉进一个非常的开心、非常的优美、没有烦恼、没有忧愁的一个梦境。在这个梦境里面，有一个很多树的大森林，有唱着歌的花儿，有追着跑的小松鼠，有梦精灵，有轻轻扬扬的微风，还有小溪，还有一群